到的这位嘉宾是张艺兴。哇哦，先签名，艺兴，艺兴先签个名。帅帅的，因为你后面是个摄像头哦。哦，在镜子后面是个摄像头。对，摄像头。欢迎欢迎，来这边吧。哎，来来来来来来来，坐中间来。艺兴是第二次来我们直播间了。来来来，好了好了，请坐请坐。来，请坐。现在内心还会紧张吗？啊，紧张紧张。不会了吧？已经多少次了？还会吗？是紧张是紧张，那更多也有很多喜悦。啊，透露一下你的节目吧。我觉得今年的这个节目跟以往不同。是是，今年是他自己创作的一个作品。是自己写的歌是吗？是的是的。作词作曲，对，加编曲嘛。就是其实一开始是夏导给了我一个概念，说你觉得画卷在这个舞台怎么呈现。我说哦，画卷，我说那我先做首歌给导演您听一下吧。然后就在大概3天到4天内做了一个纯伴奏给到导演，然后导演就觉得说哦，有点那个意思，然后让我再去精修，然后我就把这个我的好朋友啊老严、小李都叫过来，然后一起去精修这首歌，然后用那种特别电影质感的弦乐和弦和声，然后再加上我们传统的中国乐器来做了一首稍微有一点不一样的电子感的这样的一首M-pop 的音乐种类。对，这首歌叫画卷。M pop 给我们解释一下吧。就是 mix Mandarin pop， 就是用融合的形式，重新来组装一首华语的流行音乐。嗯，所以它虽然是流行音乐，但是是具有电影质感的。对对对，一个还是蛮期待的。哇，好期待！关键是艺兴自己创作的。对，以前是导演组给他的歌，但是这次是他拿来的歌。对，对，其实也是导演组给了我一个 idea， 然后我通过那个 idea 去发散的。对，但是最终入选，真的这个特别不容易。艺兴是湖南人，对不对？对的，我湖南长沙人。哎，湖南有什么独特的什么年俗或年夜饭，让你值得最怀念的一个？小时候过年的时候，最喜欢吃辣椒炒肉。辣椒炒肉是那个拆骨肉炒辣椒吗？哦，好吃好吃，那个也吃。嗯，啊，哇，就是湖南人过年一定要吃拆骨肉炒辣椒。你现在还是一定要吃辣吗？哦，其实不一定要辣，就是菜多就行了，大家菜多就行，多就行，对对，吃饱就好，是吗？菜多有很多选择嘛。嗯，还有头碗啊，还有头碗。头碗是就是我去湖南的时候，他们一定要去吃的那个头碗，就落得很高，一层一层的头碗。哦，就传统的湖南年夜饭是要有头碗。哦，我去湖南的话，可能就是腊肉。吃的辣肉，腊肉也好吃，腊肉炒辣椒，然后就口味也很偏辣，但是呢，都还挺香的。然后各种菜，然后肉啊、素菜都是会放点辣椒。对对对，不辣不行。那今天演出完了之后会怎么过年？是回家吗？演出完了就回家了吧？嗯，回家跟家人相聚。哎，就是自己北京的家，就地过年嘛，就地过年，没错，对。反正我们还是很期待艺兴的一个表演，一会儿让我们炸翻全场的表演。但是呢，今天来我们这个直播间呢，有一项重要的任务，就是一会儿要抽取一个那个福牛。好啊，看看你给网友带来什么样的福气。对，看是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一个秒杀，你就选一个你喜欢的数字。好的。有的数字已经没有了。哦。你看。有十吗？十啊，没拿掉，十刚选完了。哦，七呢？七也刚给拿掉。有二三十二四。六呢？六也选完了，哇！11、15、13，九呢？九，你选了兄弟，你来晚了，兄弟，来晚了，兄弟。那一吧，一啊啊，好，选个一来给我。这是你第一次自己的创作的作品登上春晚，也是个好彩头。对，然后等你期待你今晚的演出，哎，为你加油，好吗？然后一会儿见。哎，好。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一号里面有什么。嗯，拜拜，拜拜，加油，艺兴，拜拜，辛苦了。